在这段视频里，我们会概述行为障碍者的基本医疗保健使用权。这包括使用轮椅、残疾人机动车、助行器、拐杖的人，或是任何行走困难的人，不论是否使用行动辅助器。虽然美国残疾人法 ADA 里有些明确的准则，借以确保残疾人能够使用凭借健保，因为细节过多，不能在今天的视频里一一讲述，所以我们只会提供有关行为障碍者应当能够使用的基本医疗服务的信息。首先，让我们谈一谈使用符合 ADA 规定的无障碍停车位的问题。凡是提供任何形式停车的公共场所，必须备有残疾人专用的无障碍停车位。事实上，医疗设施还必须提供额外的无障碍停车位。例如，医院门诊设施必须用其患者访客车位的10%作为无障碍停车位。至于治疗和行动有关病情的康复设施以及门诊理疗设施，必须用其患者访客车位的20%作为无障碍停车位。所谓无障碍停车位，是紧邻在停车位之间的5英里宽通道的标准停车位。供厢型车使用的停车位必须宽11英尺，但如果紧邻5英尺宽的通道时，需宽8英尺。从您的无障碍停车位到您的医疗预约所在的大楼之间，包括所有的公共进出区域，都应当完全无障碍，没有任何类型的障碍物。医院或医师诊所里必须至少有一间检查室，大到足以容纳您的行动装置。这表示必须有5英尺半径的转动镜框，或是紧邻诊查床的30英寸镜框。医疗保健业者必须有工作人员可以为您提供您就诊的协助。在您要求下，您的医疗保健业者必须提供合理的协助。这包括穿脱衣服、上下诊查床或在其他的定位或支撑。医务人员应当向您提供使用诊断设备的协助，例如 MRI 磁共振、 X 光、 CT 扫描、乳房 X 线或超声波设备。为了配合 ADA 的规定，也为了保护工作人员不受工伤，您的医疗保健业者必须就适当的抬举技巧提供员工培训，或是配备无障碍设备。无障碍设备包括可调整高度的诊查床或诊查椅和或吊顶式或地板式患者抬举系统，在您的轮椅或行动装置里接受检查，可能不会像用诊查床或诊查椅检查来得彻底，明白这一点是很重要的。
为了确保您可以上下诊察床或椅，业者可能必须使用一张无障碍的诊察床、一个无障碍担架、病人升降机，或是让工作人员待命帮您移动。关键在于，如果标准的医疗作业是在诊察床上或诊察椅里进行检查，对患者的检查就不可以让您坐在您的行动装置里时进行。但是如果对没有残疾者的检查不需要他们躺下使用脚蹬或者其他专门设备，那么使用诊察床也许就没有医疗上的必要。请和您的业者谈一谈，告诉他们您需要什么样的帮助。病人的体重是用于药物剂量、诊断、治疗的基本医疗信息。医疗业者应当备有可以正常工作的无障碍体重秤或床。每个人对于残疾的体验各不相同，因此变通的措施是非常个人化的。即使您和别人的残疾相同，对他人需求有益的变通未必适合您。虽然我们在这个视频里提出了一些变通建议，最好的建议还是由您自己告诉您的业者什么最适合您。单一保健检察官办公室想要确保的是您知道您有哪些权益。如要更多信息，请点按随附的视频或访问我们的网站 www.onecareombuds.org。